我们的氮化镓技术因为领先美军，所以美军很着急。可令美军没有想到的，我们又有新的技术了。我们的氧化镓应用技术又领先了。在半导体材料的发展历程当中从第一代主要是硅锗，第二代主要是砷化镓、磷化铟，第三代主要是碳化硅、氮化镓，而最新的第四代呢是什么呢？是氧化镓。像美国的 F-22和早期的 F-35战斗机的雷达，它们采用的是第二代砷化镓雷达技术。咱们中国的歼20、歼35A 使用的是氮化镓技术，领先了美国一代。所以美国目前正在将战机的雷达系统深化至氮化镓材料，以赶超中国的技术。但是令美国没有想到的是，它又要落后了。因为中国的氧化镓应用技术又走在了世界前列。在3月5号，杭州佳人半导体公司率先发布了世界上第一颗氧化镓8英寸单晶，这个成果标志着佳人半导体成为国际上首家掌握8英寸氧化镓单晶生长技术的企业，刷新了氧化镓单晶尺寸的全球纪录。咱们实事求是的说美国在氧化镓技术研究方面那还是处于世界领先地位的。美国研究人员采用调制掺渣技术，显著提高了氧化镓中的电子迁移率，这使得氧化镓有望应用于高频通信系统和高能效电力电子等领域。在2022年8月的时候美国商务部下属的产业安全局还对第四代半导体材料氧化镓以及金刚石采取了出口管制措施，声称氧化镓因为其出色的耐高压性能，在军事领域的潜在应用对美国国家安全会有重大的影响。然而现在呢，中国在氧化镓材料的应用方面却走在了美国的前面。相比硅，氧化镓虽然有更耐高温、更耐高压、更强性能等优点，但是呢，它也有高熔点、易开裂等缺点，让它很难长大。也正是因为这个原因，在杭州佳人半导体造出8英寸单晶之前全世界范围内主要是以2英寸、4英寸，最多是6英寸的氧化镓单晶为主。而杭州这家公司采用了自主创新的铸造法制备，成功实现了8英寸氧化镓单晶生长，并加工出了相应尺寸的晶圆衬底。不仅如此，还可以与现有硅基芯片厂的8英寸生产线兼容，这就更加扩大了它的应用范围。相较于碳化硅和氮化镓这两种第三代半导体材料，氧化镓展现出了它更高的静带宽度。什么是静带宽度呢？有一组数值能显示它的先进性。氧化镓的静带宽度是 4.9 EV， 远远超过了碳化硅的 3.25 和氮化镓的 3.4 EV。静带宽度的数值越大，相同尺寸的雷达所能达到的发射功率呢就越高，从而赋予其更强的电子战能力和抗干扰能力。而且氧化镓的损耗在理论上仅为硅的3000分之一，碳化硅的1/6，氮化镓的1/3。中国氧化镓率先进入8英寸时代，首先在产业方面具有深远的意义，尤其是大于650伏的中压、高压以及特高压功率器件领域，比如新能源汽车快充、工业电源、电网高压功率模块等等，都能够广泛运用。因此，未来在国家电网、新能源汽车、轨道交通、5G 通信等领域的电力电子器件里面，8英寸氧化镓单晶将会大显身手。由于氧化镓也是潜在的高功率射频器件衬底材料，因此也必将运用到雷达系统、通信基站等军事领域。像某型预警机原来是用的砷化镓雷达，更换氧化镓雷达之后它的探测距离可以扩大3倍。据分析，对于非翼式的隐身轰炸机，比如说美国即将服役的 B-21，它的探测距离可以扩大到200公里，而对 F-22这一类第5代隐身战机的探测距离可以达到400公里。这就意味着第5代隐身战机在氧化镓雷达面前将被打回原形。随着氧化镓应用技术的推进，相信我们的第5代、第6代战机的相同的雷达也会用上这一最新的技术成果。想想这一前景还是非常令人欣慰的。好，这个话题就聊到这儿，欢迎大家继续关注王一飞评论，下一期再见。